睡觉打呼噜一定要重视，太可怕了。睡觉打呼噜其实是呼吸道变窄，严重的会造成心脏疾病。95岁老中医教你一个告别打呼噜的方子，准备食材：酸枣仁、百合、茯苓、桑葚、枸杞子、桂圆、黄精，共10克，开水冲泡5分钟，睡前喝1杯，让你睡眠香。喝完4盒周期装，让你告别打呼噜。睡觉打呼噜的人赶紧拿去喝，别再耽误了，身体是自己的，没人替你受。抖音。